在亲戚家吃过一次就念念不忘的下饭菜——土豆丝炒牛肉，酸辣爽血，外加嫩滑的牛肉，真的巨下饭。做法超简单，切好的牛肉加胡椒粉，拌上蚝油，拌上老抽，捏碎的葱姜碎，把万制调料全部吸收，放一小红薯淀粉，充分抓匀，喷少许油腌制15分钟。2个土豆切粗一点的丝，加入冷水反复清洗2、3遍，洗掉多余的淀粉。青红椒也切粗丝，水开加入适量白醋，下入土豆丝，煮1分钟，捞出过一下凉水。热锅热油放入牛肉，大火快速滑炒40秒，炒断生盛出备用。油热放入姜蒜、泡椒、干辣椒，小火炒出香辣味，放入土豆丝，中火不停的翻炒，炒至土豆丝断生，放入青红椒，翻炒1分钟，放入牛肉，调味加2勺生抽、1勺陈醋，少许老抽、花椒油，一点点盐，鸡精，大火快速翻炒30秒，炒入味就成了，酸酸辣辣，开胃又下饭，快去试试吧。